飞碟晚餐，我是周彦成，继续来看加萨战火，以色列侵略与巴勒斯坦无解的悲剧。加萨走廊战火最接近事实的调查报告，这里有180万人，有100万是难民的这一本书，希望今天可以做个结束，但我觉得今天应该还结束不了了我尽量。好，来，我们继续来往下看。哈马斯追求长期停火的理由很简单，在敌对行动爆发之前，他一直连连获胜。2012年6月，意识形态同阵营的埃及穆斯林兄弟会赢得埃及的第一次民主选举。卡达的埃米尔从2012年10月开始前往加萨，承诺提供4亿美元的援助，而土耳其总理雷杰普塔伊普塔埃尔多安也敲定了行程前往。与此同时，加萨目睹了巨大的建筑热潮，光在2011年 GDP 的成长率就高达惊人的23%，失业率也迅速的下降。沙烏地阿拉伯也承诺对加萨的投资增加1倍。在另一个领域，加萨的伊斯兰大学在2012年10月又缔造一次意外的外交成功，因为他召开了学术会议，邀请了大名鼎鼎的语言学家诺姆杭士基。虽然以倒霉的巴勒斯坦的自治政府为代价，但哈马斯的头顶星辰正在缓慢而确定的上升。哈马斯最不需要的事情就是和以色列陷入军事冲突，毁掉这次得来不易逐渐累积的成果。一群持怀疑态度的以色列的专家猜测，班杰明·纳坦雅胡的总理发起的援助行动是为了在即将来临的大选中提升选情。可是，一般而言，以色列的领导人不会为了党派选举利益进行庞大的军事行动或危及重大国家利益。也有人声称，以色列的执政联盟感到必须安抚民众对哈马斯抛弃的愤慨，尤其是对以色列的政治雷达并不关切的哈马斯。舆论只集中在伊朗和各种国内问题上。那么，为什么以色列会攻击加萨呢？在某种程度上，以色列的动机显而易见。以色列不断重申希望恢复威慑能力。吊诡的是，以色列意图平息威胁的本质为何，或是他真正想要威慑的是什么？以色列决定发动援助行动，源自于一系列的外交挫折。纳坦雅胡一直致力在联合国国际社会攻击伊朗。2012年9月，他在联合国大会举行了卡通式的伊朗炸弹看板，让他看起来像一个傻子。几个星期后，真主党吹嘘他发射无人机真的侵入了以色列领空，并越过敏感地点。与此同时，他的孪生恐怖分子新贵正在加萨巩固自己的势力，并对家门口的以色列嗤之以鼻。最令人愤怒的是他的诚信，有时候他提醒当地人谁才是主人了。换句话说，用以色列偏好的比喻，是在加萨要修剪草皮了。国际危机组织精明地指出，援助行动的核心是努力展现哈马斯建立的信心完全不成气候。尽管以色列觉醒要带来改变，但中东的局势不会发生变化。尽管如此，以色列仍需要一个借口才能合理化另一次凶残的入侵加萨。而当以色列需要的借口发起了驻签行动，就打破停火协议，杀死6名武装分子，以引起哈马斯的报复性攻击。4年后，以色列又杀死了停火协议推动者来挑衅哈马斯。然而，实际行动和前者不同，和驻签行动相比，援助行动实质上更不具有破坏性。专业人士推测，以色列已经掌握到避免平民伤亡的技巧。以色列的国防军在行动过程中使用精准武器，已经学会并内化了驻签。哥德史东报告的教训，但是驻签行动的期间，99%的空袭都会准确的击中目标，而以色列的目标显然是惩罚、羞辱和恐吓加萨的平民。哥德史东报告，如果驻签行动如此残忍，那么不是因为计划或执行上的错误；如果援助行动的伤害较轻，那不是因为以色列小心翼翼地避免这个错误。事实上，在2014年保护边缘行动中，当政治情势对以色列有利时，以色列国防军就会反射性的抛弃他们理应学会的东西。以色列在2012年逐渐降低暴力层级，这也要追溯到援助行动展开的独特政治背景。首先，土耳其和埃及已经非常清楚的表态，若以色列重演驻签行动，他们绝对不会坐视不管。这也形同以色列的军事行动画下红线。埃及的总理和土耳其外交部长前所未见的团结宣誓，并前往受到以色列攻击的加萨。开罗还召回以色列的大使。这些区域的权力的掮客都注意到美国白宫劝以色列不要发动侵略，但其次将有巨型的哥德史东等着以色列。驻签行动之后，以色列官员也躲过国际法律的责任。其实所有的战争的背后，多多少少都有美国的帮助啊。你说美国是一个爱好和平或
爱好什么的世界和平者吗？过去是啊，现在绝对不是。从奥巴马之后，绝对不是。川普，我跟大家讲，川普现在那个啥有。川普讲白了，他是一个，那个什么，别人的劝他听不进去啊，别人的劝他听不进去啊，不然怎么会养成川普这种这一种个性呢？你讲，但我跟大家讲这种个性，感觉是侮辱他、羞辱他，但是。讲的也，对我来讲讲的也算是一个实话了。你知道，有的时候当领导人一意孤行的时候，你知道这个一意孤行有那个什么倔强起来，跟蔡英文一样可怕，你知道吗？蔡英文跟赖清德相比，蔡英文算还好。蔡英文没有当过行政首长，没有他选任何的，他过去选新北市，他好像只有选过他好像只有选过新北市，没有，他党内初选就败阵嘛，最后换苏贞昌嘛，所以连党内初选都没有，他这样子，他连选都没有选过。对，那赖清德他是有当过台南市长，但是他的个性就是大家知道吗？台南地方，你知道为什么台南88枪什么的拖很久？然后那个台南的记者不怎么报道什么的，然后议长买票那个也拖很久或怎样的，或那个什么有被恐吓围起来，记不记得2023那个时候，大概就是那个时候啦。但我跟大家讲，这个就是南部媒体很多都你知道吗？不学长，在地方哦，乡下地方讲白了就是过那个啥淡水河以南全部都是乡下，桃园啊、新竹这些地方过去郑文灿哦，大家知道过去郑文灿为什么他可以选桃园可以连任2次啊？你说他做的多好吗？不一定啊。但是他敢给啊，人家要5毛给1块，不是啊，他是给10块啊，要5毛给10块，所以你就可以知道这个人也多么的阿萨里啦啊。好了，这个话扯有点远。确实有100位加沙平民被杀害，其中包括35位儿童。而且以色列确实犯下战争罪，126间的房屋遭到完全的摧毁。但在公众舆论法庭上，这些损害可能只是归自于可能合理的附带损害。随着敌对行动即将结束，以色列恢复了锁定无差别攻击的平民标准作为程序，以便在最终协议取得最佳条件。在攻击的最后4天，加沙平民的死亡人数是前4天的4倍。最后4天，以色列也把矛头对准记者，以封锁这些骇人听闻攻击的传播。而在谈判破裂之际，以色列又先发制人，采取残忍的地面入侵。哈马斯也被指控犯下战争罪，例如向以色列人口密集区发射数百枚的火箭炮，造成4名的以色列平民死亡。此外，人权观察组织也报道，哈马斯对以色列平民财产造成的损害，例如1枚火箭炮掀翻了学校的屋顶。哈马斯在8天的攻击对以色列的抵抗大多是表面上的。以色列国防部长巴拉克指出，战争是不平衡的。他吹嘘哈马斯只有1吨的炸药成功攻击了以色列，而击中的
加萨的炸药有1000吨。另一个方面，以色列还高调宣称自己部署了铁穹顶，但反弹防御系统并没有拯救无数的以色列人生命，也许是没有挽救到任何生命。比较以色列反导弹防御系统开始运作之前和之后的平民伤亡情形，重点是无铁穹顶，实际上没有什么差别。哈马斯大多数时候偶尔会有反常情况，也不太可能在云柱行动使用更高端的炮弹。透过一群线上和最先进的空中监察系统，以色列比任何人都了解哈马斯最高精密的武器位置。当以色列遇到战争的指向，云柱行动同时也迈向结局。以色列攻击了所有预测的加萨军事目标，而不能采取恐怖的轰炸。哈马斯则是修正了真主党策略，持续炮击了以色列。在心理上的结果是，纳坦雅胡未能宣布胜利，他被迫采取地面入侵，阻止哈马斯的炮弹攻击。如果要避免沉重的战争损失，以色列的国防军也要清理进入加沙的路线时，就必须炮击视线内外所有东西才有可能。在新的政治背景下，相关的区域有权力和武力的领袖坚决反对以色列的入侵，各自始终翻版的威胁。一群外国记者不仅在以色列军队中，也加入加沙人群中，这些都使以色列在发动残忍的驻线行动、攻击行动中退却。以色列总理面临人尽皆知的两难处境，他也无法不经由地面入侵制服哈马斯，但发动的地面入侵将产生以色列国内无法接受的代价，即以色列会因为导致战斗人员伤亡过多，或者是因为巴勒斯坦有过多的平民伤亡，导致在外交上无法承受的代价。几乎可以明确指云柱行动崩溃的时间点来了。在11月19号的记者会上，哈马斯领导人哈利德·米沙尔向纳坦雅胡宣告：“来吧，入侵吧！”他嘲笑道：“如果你也想发动战争，你做得到的。”以色列的总理惊慌失措，他虚张声势的反被对方校正。接下来要重演2006年黎巴嫩攻击之后的情况。以色列无法阻止真主党的火箭炮攻击，但又害怕全面入侵加萨，又得进行肉搏战，于是找来美国国务卿康朵利莎莱斯谈判停火协议。这一次则是拉下美国国务卿希拉蕊·克林顿来保全以色列。在11月21号对特拉维夫公共汽车的炸弹攻击，28位的平民受伤，这也通常会引发谈判冻结跟以色列的大规模报复，也没有动摇纳坦雅胡在哈马斯从此言语嘲笑之前尽快结束云柱行动的决心。以色列的胜利结束云柱行动停火协议的正式条款，标注了以色列惊人的逆转。协议呼吁双方互相停火，而非以色列单方面要求哈马斯停火。协议也纳入暗示撤销围困的加萨语言，并也特别略过哈马斯必须要停止走私或制造武器的先决条件。这个理由并不难想，根据国际法，抵抗外国占领人民不会被禁止使用武装部队。斡旋停火协议的埃及也并不打算拿哈马斯的法律特权来当交易。以色列无疑是对美国华府将利用政治力量从开罗获得更好的停火协议条款。在协议攻防过程中，美国不遗余力的公开支持以色列，但奥巴马总统希望保护新埃及，也对穆斯林的兄弟指手画脚，并将这个重心说服在以色列。如果有人最后一轮谁输谁赢有疑问，那么很快就会打消念头。以色列在发动云柱行动就要恢复加沙对以色列的恐惧。但在宣布停火协议的条款之后，巴勒斯坦人也涌入加沙的街道，大肆的庆祝，好像在婚礼派对上一样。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克里斯汀·艾曼普采访中，哈马斯的米沙尔展现出世界领袖的自信。同时，在以色列宣布停火记者会上，执政三巨头纳坦雅胡、巴拉克和外交部长阿维格多·里伯曼则是被叫到这个校长室的小学生，一直算秒数，直到羞辱结束。忠诚的以色列专家试图将这个云柱行动操作为迅速的军事成功。这个第11章的以色列的正当防卫权。好。那大家觉得这个以色列是一个良好的邻居呢？是良好的邻居，还是超级无敌霹雳的恶邻居？大家自己来思考啊，思考这个问题，自己来思考这个问题。好，这个2014年7月8号。
以色列发起了保护边缘行动，这是以色列近期对加萨时间最长、破坏力最大一次攻击。事实上，从1967年以色列占领加萨以来，对加萨最具有破坏性的敌对行动——驻坚行动，2008到2009持续22天，而保护边缘行动则是延续整51天，从到8月26号结束。驻坚行动期间，约有350位的儿童被杀，6000栋的房屋被毁。而在保护边缘行动期间，550位的儿童被杀，18000栋的房屋被毁。以色列的驻坚行动留下了60万吨的瓦砾，在保护边缘行动后留下250万吨的瓦砾。更重要的是，保护边缘行动在加沙社会经济条件达到1967年以来的最低点时，冲击与瘫痪经济，也因此2008、2012的2次军事行动相比，这项行动的社会经济产生了更严重的影响。这个纳坦雅胡的红线保护边缘行动的起源来自另外一次哈马斯务实路线的轻率展示。从2014年4月底，伊斯兰运动以及巴勒斯坦的对手这个守塔组成了共识政府。美国和欧盟并没有停止参与，而是谨慎的欢迎巴勒斯坦的倡议，采取了观望态度。也因为以色列之前放弃了美国国务卿的约翰凯瑞在2013到2014的和平倡议，显然就要承担政治后果。光是走后门，哈马斯就赢得前所未有的合法性，也做出前所未有的让步。长期以来，美国和欧洲联盟一直主张和巴勒斯坦领导人光3个先决条件进行了外交接触：承认以色列放弃暴力，承认过去的协议。当巴勒斯坦主席阿巴斯代表新的联合政府的发言时，哈马斯没有反对，他重申支持这些先决条件。随着这个事态的进展，以色列总理班杰明·纳坦雅胡怒火中烧，巴勒斯坦的团结前称是纳坦雅胡对以色列领导人的红线，因此他反射性的试图加以破坏。如果巴勒斯坦人最终达成协议，他就不再使用以色列标准借口。阿巴斯只是代表巴勒斯坦派系，哈马斯只是要摧毁以色列的恐怖组织，以逃避解决冲突。再加上总理伊朗对于以色列进行第2次大屠杀，遭到美国和欧盟的忽视，他更加怒不可遏相反的，美国、欧盟、德黑兰进行外交谈判，就核武器进行来达成协议。2014年6月，纳坦雅胡收到天上掉下来的礼物，几名哈马斯无赖在约旦河西岸被绑架杀害3名以色列青少年。纳坦雅胡很早就意识到青少年被杀害并非俘虏，进行未来的战俘交换，并责任不在哈马斯的领导阶层。犹太前进日报前主编 J.J.